下面请欣赏相声《口吐莲花》，表演者陶云盛、倪九涛。谢谢，谢谢大家。郑州的朋友们太热情了，确实啊，这样有叫好声，哎，呐喊声，有爱我的朋友们，真是我特别的高兴。哎，来郑州啊，不是第一次来哦，在我还这么高的时候，我就经常来，现在也没怎么长倒是。跟郑州有缘分，确实啊。啊，那时候老在电视台做节目啊，经常到郑州来玩。是，说相声这还是第一次。哦，跟着上九溪啊，郭霄汉，哎，我给他们助演，我也很开心。哎，啊，就愿意上舞台，愿意跟师兄弟啊一起演出，是给大伙儿带来欢乐。嗯，刚才这段就很欢乐了，太好了。叫学哑语，对，我也会这个节目。哦，啊。你妹妹怎么样？我没有妹妹。她没有妹妹。废话，我听着来着啊。他们都说捧个演员有妹妹。哎，我没有了。我们都演这个节目。哎，对。要说上九溪演得特别好。哎。好在哪儿？哪儿啊？他做了革新。哎，改了一下。你听那个内容啊，跟我们演呢，不太一样。是。加入自己的理解。哎，你别看他不能说话吧，他这个表现起来啊，模仿的那比较到位。哎，太棒了。啊，让大伙儿呢哈哈一笑，嗯，目的达到了。说学逗唱，人占个学，是模仿能力强。哎，要说相声演员不止这四门功课啊，说学逗唱，怎么就掌握这四门啊？不可能，哦，掌握很多门哦，还有其他的。哎，掌握全了得有12门，哦，这么些个。耍弹便练说学逗唱啊，很多。是拿我来讲吧，您啊，我就喜欢耍。喜欢耍酒疯，你说的是那些演员啊？废话，什么叫耍呀？我喜欢耍弹便练吗？耍碗，耍那碟子。哦，您说那见过吗？庙会上那个啊，杂技一类的呢？哎，我就是喜欢杂技。哦，气功。哎呦，气功！别看我个儿小啊，我这里都是气，丹田气。哦，我以为能排出来的呢。各位，您都见过啊，上庙会啊，电视上节目有，啊，电视上有，有那个油锤灌顶啊，有胸口碎大石啊，有是吧？拿那脑袋撞火车，都是气功。脑袋撞火车？对，拿脑袋一撞，那火车咕嘟咕嘟的往前跑。脑袋撞火车头？撞火车头干嘛？那不死了吗？那撞哪儿啊？撞火车尾巴？撞尾巴？废话，我撞他也走，知道吗？得练哦，练气。为什么这电视上一般都写着请勿模仿啊？你要没有这底子，你没有那丹田气啊，来不了这气功。我，哦，还干不了这个。嗯，丹田气知道吗？我知道啊。得练啊，先得采气。哦，采气，采这个天然气。一会儿你就中毒啊！中毒？采天然气，天地自然之精气吗？哦，这个天然气呀，啊，天然气哦。你比如说到了郑州了，嗯，到河南了，我都上最有名的哪儿啊？最有名的山什么山？朋友们有知道的吗？嵩山少林呢？啊，有。到嵩山上，到最高点，哎，往上站，扎好马步，呵，这是基本姿势。嗯啊，扎好马步，踩气，踩气，找一个没有监控的地方。怎么还没监控啊？哎，这个样子太难看了，你传到网上多难受了。哦，怕人瞧见还。要不然以为你是随手大小便的啊！好家伙，主要是没踩气。嗯，哎呦，哎呦，你趁那空气不注意把它吸进来啊！还得他不注意，好，什么时候到位啊？什么时候啊？你感觉这个小腹这个地方啊？啊，脐下三寸。那地儿叫丹田。哎，对呀，有乒乓球这么大个物体。嗯，采气成功。哦，我以为长一瘤子呢。长一瘤酒炉干嘛呀？哦，采气。你说长一瘤酒炉？长一瘤酒炉干嘛呀？不是，你说这长一瘤酒炉？他妈能长一瘤酒炉？这儿丹田气。哎，在这儿了。
你想干嘛干嘛，练气功，油锤灌顶，把这丹田气叫到这个脑袋顶天灵盖这儿来，拿那大油锤，大没事儿。哎呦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胸口碎大石，把气运到胸口，运到横膈膜这块儿，瞧瞧，就为了阻挡这个锤击啊，哎呦，大理石碎了，人没事儿。你瞧瞧，你得练这丹田气，真功夫，银枪刺咽喉啊，这知道知道吗？啊，白蜡枪，哎，两头都有枪尖，两个人表演，一人钻一头，嗨，走。你看那枪杆越来越弯越来越弯，我压弯了，顶着这梗嗓咽喉嗓子眼儿啊，毫发无伤，你瞧瞧，是没顶着头发吗？那就是那脖子这儿没事儿，这是个成语啊，哎，人没事儿，是人没事儿，一点血没流，哇，这就得有这丹田气，那是，这得练，不能瞎来哦。后台有一位，刚才那个谁呀、啊、孙九香，哦，长那样那个啊，大胖子，哎，长跟熊大似的，嗨，确实有点像，嗯，他是熊大，李硕熊二，哎，甭提人家了。孙九香他爸爸哦，就喜欢练气功，哦，嗯，回家练去啊，老伴儿，把我那个银枪拿出来。老伴儿说咱家没有银枪啊，是啊，全是银棍子，咱家没有银枪是吧？没听说，不是。棍就是那个棍儿枪都没有啊，啊，怎么办呢？人那银枪的白蜡杆啊，对呀、啊，专业武术用具啊，哎，咱家没有啊，把那墩布，墩布，拖布啊，把那拖布啊，那苗给弄下去，我听，墩布条给弄下去啊，来杆儿、哦，那杆儿也不粗啊，是，啊，那就这么粗，这还不粗呢，这个这么粗，来墩布杆儿，装一小枪尖儿、哎，就一头有啊，啊，孙九香，他爸爸攥着这枪尖儿，嗯，孙九香他妈攥着这枪把儿，哦。老头说：“我叫三二一，你就使劲啊！咱现在就开始了，三二一，走！”哎，孙九香他妈判了八年，昨儿刚放出来吗？谋杀亲夫是吗？这个昨儿刚放出来，好家伙！所以我今天这个有教育意义，你知道吗？哦，不能瞎练。哎，确实啊，不能瞎练。哎，什么都得学。是，你看我就学。哦，不光学气功啊，戏法我也学。哦，魔术啊？哎，外国叫魔术。是。咱们大中华叫戏法，古彩戏法，北京、天津、河南、河北啊，山东、山西啊、只要有中国人的地方就有戏法，哎，基本是穿着大褂，嗯，跟我们这差不多，是比我们这要肥一点，肥一点啊，不是因为长得胖啊，大褂就得肥啊，那是他这肥大里边为了装东西，哦，和藏东西，哎，我们这是单面的，人家有一层衬，带夹层，里边能粘东西，能挂东西，哦，啊，手里边还得拿着一块袜单。袜单，这是满语哦，满族话，啊，叫袜单啊，翻译成汉语呢，啊，就是棉被的意思。哎、谁说的呀？棉被呀、啊，夹被，也甭翻译了啊，袜单、哎，大袜单，哎，一边倒这袜单，还有那么一套词儿、啊，什么词儿啊？袜单一抖，面上没戏法儿，里儿藏不住，没有夹带藏掖，往胳膊上一搭，捶吧捶吧，掸吧掸吧，吹口气儿，说声掌啊，开哦。变成一条大鲤鱼，我们是虾吗？我们是哪儿有鲤鱼呢？这个鲤鱼不还能？这不我没带东西吗？哦，没带着，人家那鲤鱼什么的都在这揣着呢，知道吗？哦，装在那个猪髓泡里。猪髓泡里，好家伙，技术含量高一点的。哎，对啊啊，为变这魔术得牺牲一条猪。你瞧瞧吧，还有一条鱼呢里头。对了，嗯，好，哎，装在这儿。变寿桃，哎呦，大寿桃都在这装着呢。上衣兜里装着呢，这得多大个兜啊？这得啊，变那个什么鸽子啊，鸽子都在这装着。呵，变个牛肉，牛肉、哎、半斤，这挂着呢。哦，哎，变粉条，这挂着呢。你瞧瞧，猪大肠，记着呢。这会造厨这个，嗯，变，哎，再倒，裤裆底下，端出一大火盆啊，冒着火出来了。这位现在还健在吗？我就会变，我不是活得很健康吗？火盆儿、嗯，带火就装裆底下了。不是带着火装裆底，那谁也受不了，那上九溪也受不了啊！嗨，谁也受不了。不是，就是你别带着火装进去啊！你等着着呢，你等变出来的时候灭了，多新鲜呢！这是你变出来的时候，你看这大姐乐的真是，就跟他看见了似的。变出来的时候。我不知道他们那个叫什么啊，跟磷似的哦，一种化学的东西，
啊，淋似的往上一撒，噗，冒了一下，就那一下，让您一看，哦，是火盆儿，哦，出来才着的。哎，不能说这上来变半个小时，里边一直着着。好家伙，那要不变戏法的少呢，是吧？哦，都烧死了，这么都，真是这样的，太费人了，这有东西啊，都在这里装着呢。是，那得变。哦，没东西变不了。哦，没东西变不了，变不了。这是考验什么手彩儿？郝老师，手彩。郝老师，你好。您会变这个是吗？我会呀，要不我干嘛呢？哎，您要会，给我们大伙儿变一变。变不了。怎么变不了呀？什么都没带着呢。哦，什么都没带，没带东西。没带着东西。您要是没带东西，嗯，还能变出来，这不显得您能耐大？那你这简直就是一老兵。没听说过的。那个太损了。谁损了？哦，人家没带着东西，让人变出东西来。啊是啊。这不考验您吗？我什么都没带啊！啊，你真让我变吗？变一个呀！不，那我一会儿我不定变出什么来。我不定变出什么来。我们看一看啊！啊，嗯，这是他说的啊。我说的，因为什么呢？我也是很久没来了啊，也不能扫了大家的兴。哎，就是啊，既然撺掇我呢，我变一回。来一个啊！现在开始了。瞧瞧，真的，我不一定变出什么来啊。咱们看看啊，注意啊！哎。不用过来，没事。斗牛呢是吗？这个，袜子一抖，哦，面上没戏法，嗯，里边藏不住，哎，没有夹带藏掖，是往地下一扑，嗯，这叫平地抠饼，说声长啊，开，怎么样？哎，太厉害了，真棒，没有暗道啊，你瞧瞧啊，就看了吗？这叫手彩，来一只喜就有点味儿，这喜啊就。虽然有点味儿，还小巧玲珑的。这么着啊，我决定收藏了，一会儿啊，快递回北京，啊，干嘛供起来？供起来干嘛呀？收藏了。你别收藏。为什么？这变戏法，这都道具，都是假的啊，都是假的。是，这都是这个技巧。哦，啊，这都是技巧。你别摸我，我先摸我脸，你这一般人变不出来。哦，变出来不算本事。那怎么着啊？还得变回去。还能变回去？这叫回托。您来来吧。回托就简单一点。我们看看吧。臭不要脸，你看见没？上台脱鞋来了是吗？都是假的。嗯，还有一种比较神秘的啊，什么呀？带点那个这个请神接仙呐、啊。哎呦，看过那种吧？啊，稍微有点那个迷迷糊糊入戏的那种感觉。哦，哎，那种不是您会戏法？我会。会什么呀？大戏法。不是您说是会什么？口吐莲花。什么叫口吐莲花呀？你看我这一说，大家都哦哦的，为什么呢？啊，仿佛在哪儿听说过。哦，但是没见过，是为什么呢？我表演这个节目的时候不让录像，还不让录像，不让录像，有那录的拿那激光笔呲你，哦哦哦哦，就那样的，所以没有录像传世，所以我这个戏法呢，一般情况下不变啊，一般情况下不变，别这个是这样的，嗯，我得问问您呀，不是什么叫口吐莲花呀？没有这个必要之类，嗯。把您都说到这儿了，说到这儿了，其实也很简单啊。我说了，大伙儿也变不了，谁也拿不走，这是技术。把您先介绍介绍，其实很简单啊。你端过一杯水来，哦，我当着大家的面不做隐藏，我咕咚咕咚咕咚，我能把它喝了。高了。哎，您拿过一张饼来，当着大伙的面不做隐藏，嗯、我吭吭吭吭能给它吃了。你那是饿了，你我还没说完呢。你说，我不光能喝了，嗯，我还能把它吐出来。对，我不光能吃了，啊、吃完我还能给它拉出来呢。别鼓励他了，我吐出来的就不是水了，我拉出来也不是饼了，我吐出来是这么大个一个水晶球。你呢？我拉出来是这个，一点不文明，知道吗？不是您的不叫本事的呢？你这在舞台上解手，这算什么呀？这是太不文明了。这水晶球，水晶球哦，水晶球打开了是一朵水莲花啊，莲花里边站着俩小人，谁呀？穿着橘红色大褂，橘红色大褂啊，在里边跳那个这个交际舞，不是交际舞，叫交际舞，不是这谁呀？这俩他们俩，这俩尚九锡、郭霄汉，哎，对，可以。他们俩跳交际舞，你想让是谁就是谁。
就这么大本事。哎呦，嗯，他们俩那个鸳鸯着在里边跳，没见过他俩跳舞。陶老师，不用再介绍了，给我们来一回这个，来一回。那你得征求他们俩同意。不用他们同意，你变出来的不受他们控制了，是不是？哦，对，比如说人这后边这正洗脚呢，哎呦，一会儿站上边了，是吧？人俩人跳上了，那不更好吗？连汤带水的，好，脚丫子还湿着呢，是不是？连汤带水，你饿了是怎么着？谁饿了呀？想喝胡辣汤了。来一回，来一回、啊，来一回。那我是这样的啊，我变呢得需要一些个道具。什么道具呀、啊？首先就需要一面锣。锣？看过耍猴的吗？就那个铜锣。不是要这锣干嘛使啊？哎，五彩戏法吗？啊，离不开这几样东西，叫法器。哦，还得有这个。对了，但是咱这个相声后台啊，可没锣呀。没锣不要紧。怎么着？找个替代的也可以。哦，代替也可以。哎，圆的最好是特别那个锃光瓦亮的这种。那咱找找吧。啊，你低头。啊。这不就这，简直活锣呀！哎，活锣呀！我就是活锣呀！你看多好啊！你看这手上、啊、锣边啊，锣旗儿。你多棒啊！行行，别棒了，掉了都快，我这个啊，不是就拿我脑袋当锣？对呀、啊。行，没问题。你不是想看他们俩跳舞吗？对，没见过吗？不是，嗯，行，没问题。可以啊。可以。还得找一锣锤。锣锤。对。我拿扇子。行。这样。啊、咱们现在开始。哦，开始了。你现在就是锣了。好。我现在准备开始表演这个。哎，大家注意啊！一二三，二二三。呵，变哑巴锣。什么叫哑巴锣呀？你应该跟尚九锡一块儿，这俩人谁也听不见啊。不是怎么？你不出音儿啊？这还不出音儿呢？啊，这都啪啪的了。谁家锣啪啪的呀？不是那怎么着啊？不得哐哐吗？你得出那铜音儿啊。我这脑袋是肉的，出铜音能出吗？是你拿嘴学呀，说学逗唱，拿嘴学模仿。哦，模仿是吧？现在开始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一二三，二二三，哐哐，傻子锣。怎么又傻子锣了呢？太慢了。那怎么着啊？快点啊！你告诉我快点，不完了吗？一二三，二二三，哐哐。哎，你这话筒弄坏了，那算谁的？你使暗器不行啊，这个那、不是暗器，你这太可气了、怎么了？哦，要慢就太慢，要快就太快，你这太难了。不是那怎么着啊？锤到锣鸣不会吗？哦，同步的，一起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现在开始啊！哎，一二三，二二三，哐哐，跟随师父上茅山，哐哐，茅山有位毛老道，哐哐，他把戏法儿传给咱，哐哐。教会了徒弟整八个，哐哐，只有七个成了仙，哐哐，因我贪玩没得到，哐哐，师父一怒把我赶下山，哐哐，下得山来无事干，哐哐，变个戏法儿大家观，哐哐，先变个狮子滚绣球，哐哐，再变个珍珠倒卷帘，哐哐，珍珠倒卷帘。哐哐，倒卷帘，哐哐，卷帘，哐哐，帘，哐哐，倒卷帘呐！哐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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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哐哐哐！哎呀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呦，爹，试试锣，试试。你缺不缺德呀？试锣打我八十多下。那怎么了？我得请神接仙呢，我得很多神仙都得来呀、啊。你这锣音你这不过关不成，知道吗？敲半截不出音了，怎么办、啊？那不行，大伙儿也得检验检验，是吧？试完了吧？我听大伙儿这个掌声，包括叫好声，应该是还没有满意，没满意呀、啊。嗯，他觉得那个应该使劲儿点。不，可以了啊。这锣行不行？行，我觉得可以，可以是吧？他觉得不行，不行，咱再来。不，可以了。行行行行，你不是这头一排第一位说不行啊？人家还没到第二排呢，是吧？不用，可以了。还有二楼的朋友没说。不，甭二楼了，锣可以。啊，你看这挨个试一遍是吧？你们看杀人类了是不是？这，都可以了，都可以了是吧？好，变吧。变不了。怎么还变不了啊？
口吐莲花，没水怎么变？没水，你一块儿说呀，你倒是。这个演员就是脑子不太好，说了半天我拿水，我这个吐水莲花，他在这儿你是得挨打，真是要不。哎，一会儿啊，一会儿我变的过程当中你不能说话啊。啊，您放心，我先嘱咐你，一句话不说。那也不行。怎么？啊，等我把这个水拧开了啊，喝下去，要咽没咽的时候啊，我这儿扎马步。有你的事了哦，前腿弓，后腿绷，抱拳拱手，高叫我的法号。您的法号是？我是姓祖。祖？哎，单字名宗。祖宗？您倒是喷呐，哈就行了啊，这就可以了。真是当时你就泪洒大会堂。瞧一回啊，来，这是哪儿的水？哪儿的？后台拿的。后台拿的呀。公家的。那可不嘛。多喝点。还挺甜，我糖尿病。那你给关河百喝去。不是，是我糖尿病喝不了这甜的，可以献给您尿，献给您倒的。倒的。你这人怎么老是尿吃了吐？对对对，倒的，先倒的。嗯，这是先倒的。先倒的，先倒。可以老师。咱们现在开始。那个咱商量个事儿行吗？就是这个请神仙，您来。吐莲花，然后这个打锣这活我自己来吧。我不相信你。怎么不相信？我怕你不实诚，因为神仙都喜欢老实人。我实诚啊。你实诚吗？我实诚啊。试试。还试试啊？可以。真实诚。我真实诚。真实诚，用那头打，那头有钉子。那我还看得着吗？我还，咱准丝丝冒血。不，主要为瞧您这个呀，是不是？我试试啊。哐哐！你再把声带弄坏了。你这个是光喊不行，你手里不使劲儿啊，手里不使劲儿不成啊，使点劲儿，没事，行，哐哐，你看兴了，人家说，嗯，还是太兴了，哎，没听错，可以了，使点劲儿，再使劲啊，还使点劲儿啊，你头发刚掉两根，不行，来完这场我弄秃子了，来那天女散花那感觉，使点劲儿不完了吗？来，哐哐，差不多了，行吗，各位？差不多了，差不多了。现在开始啊！哎，闭目养神，各位注意力集中。哎啊，闭目养神，要是再睁眼，我们就下去了。好，来吧，一二三四五，哐哐，金木水火土，哐哐，若要戏法变，哐哐，还得打头数，哐哐，一二三四五，哐哐，金木水火土，哐哐，要把戏法变，哐哐，还得从头数，哐哐，一二三四五。哐哐，金木水火土，哐哐，要把戏法变，哐哐，快还得从头数，哐哐，没有节奏感，我歇死你！我快也得快，干嘛老从头数啊？嗯，怎么老从头数啊？忘了，我忘了，你忘了我脑袋受得了吗？忘了，我想想，我不许忘啊！想起来了，哎，一二三四五，哐哐，金木水火土，哐哐，若要戏法变，哐哐，还得打头打抓把土，哎，哐哐，一请天地动，哐哐，二请鬼神经，哐哐，三请毛老道，哐哐，四请孙伯龄，哐哐，五请桃花女，哐哐，六请老济公，哐哐，七请猪八戒，哐哐，八请是唐僧，哐哐，九请郭麒麟，哐哐，十请岳云鹏，哐哐。像话吗？郭麒麟、岳云鹏，这是神仙吗？这个是神仙？怎么是神仙呢？啊，岳云鹏是我的男神。来，好吧，这样一解释就通了。男神是我的男神，啊，这就得请。人家有仙气儿，要不他都红那么多年，他依然还那么红啊！有仙气儿，有仙气儿，有仙气儿就得请，这就得请。你这人多忙啊！真是。那行，接着请吧。郭麒麟多忙啊，真是神仙。嗯，行，甭聊了，接着请吧。不来了？怎么请不来了？我刚才说了，憋的过程当中你不能说话啊！别说话，你这一说话一张嘴，郭麒麟都到东站了，又回去了。哎，真是又走了，太讨厌了，真是怎么办？都打头来吧，一请天地动，哐哐，他到门口了，要不又走了，快点吧，哐哐，早请早到，哐哐，晚请晚到，哐哐，若是不到，哐哐，铜锣相叫，哐哐，腊月二十三，哐哐，堂官祭灶，哐哐，姑娘要花，哐哐，小子要炮，哐哐，今天立秋，哐哐。预防感冒，哐哐，得了感冒，哐哐，打针吃药，哐哐，多喝热水，哐哐，厕所尿尿，哐哐，啊，公共厕所，哐哐，啊，收费，哐哐，收多少钱呢？哐哐，一次五毛，呀，哐哐，钱贵你别尿，哐哐，憋得我转泡，哐哐，什么叫转泡？哐哐，
头一排第一位不知道，哐哐。头一排第二位不知道，哐哐。头一排第三位不知道，哐哐。头一排第四位不知道，都知道。第二排都知道，全都知道了，全都知道，哐哐。天也不少，哐哐。人也不少，哐哐。鸡也不叫，哐哐。狗也不咬，哐哐。抬头观看，哐哐。众仙来到望，哐哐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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祖宗，您倒是喷呐！祖宗，您倒是喷呐！祖宗，您倒是喷呐！我全咽了，哎。